Nix is pretty cool fun to have around. He parties a lot. He likes to explore new things and he likes to try out new things. There's enough force in these bad boys to probably punch a hole through the freaking plane. Keep screwing around. What could possibly go wrong? That is my style, though. He DJs, you know, he plays the music, he likes to party, but that eventually helped the team out. Nix, you're gonna show him how we do it. Somebody's get turned up tonight! 芒果 TV 看见好时光，遇见好电影，我是吴亦凡。我扮演的是一个叫 Nix 的一个角色，是一个 DJ 啊，然后是一个跟这个电影有点格格不入的一个人物。那他呢，技能呢是 DJ， 就是打碟啊，是一个很喜欢派对啊，喜欢玩啊，很比较欢乐、比较逗逼的一个人物。不是特别像，对，因为他有点怂，对，比较凶猛。其实我觉得没有去就是要刻意去打入好莱坞什么的，我觉得只是这个机会是一个挺难得的机会，那我也想要去多尝试一下不一样的这种工作环境吧，包括去让自己成长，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主要是让我这个学习啊，包括累积一些经验的一个机会吧。那当然能够跟这样的很好的导演啊演员一起合作，还是非常开心，很值得。我觉得拍戏的过程也觉得很融洽，也收获了很多朋友。其实一开始当然是有一个适应的一个过程，因为首先这个整个环境都是讲英文的嘛，那所以其实还是需要时间去调整一下。但是调整完之后，其实我也发现拍戏的过程中其实还是都是基本上很顺利。那其实毕竟在国内拍过一些戏，那其实感觉上整体的感觉还是非常接近的，而且现在国内这个电影的工业我觉得也是跟好莱坞在就是保持的已经是非常的近了，基本上技术各方面都是差不多的，我觉得。最大的挑战呢，其实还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文化的一种挑战，就是因为这个角色跟过往的一些这种亚洲明星去好莱坞电影里面的这种扮演其实有点不太一样，因为过往可能更多的是一些功夫的担当啊，武打动作戏一些担当，但这个角色是一个基本上没有什么动作戏的一个角色，所以他其实担当的是一个活跃气氛，但这个是需要活跃这个国外的一些就是老外需要认可这种感觉，所以其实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嘛，我觉得就是因为以往这种角色其实是比较吸引人，会让你觉得很好玩，但是以往扮演这种角色比较多都是一些就是老外啊，就是本土的这种演员，所以其实这个对我来说是我需要去揣摩一下一件事情，怎么样能够让这个观众没有距离感，然后能够融入到这个团队包括这个文化里面。非常好，对对对，大家保持了很好的关系，然后他也是对我非常照顾。那其实我们基本上每一次我出国，只要他在，我们都会聚一聚啊，大家吃个饭啊什么的。对，其实这首歌本来一开始是我自己的一首歌，并没有想要说是做电影的一个原声带。那其实是非常巧的一件事情，就是导演跟我说，你最近不是在做音乐吗？你有没有一些合适电影的音乐给我们电影可以拿来用？那我就想了一下，我说感觉 Juice 是最合适的，我就抱着这个尝试一下这种心情就发给导演了。导演听完之后觉得特别的合适，当时就剪到电影里面去了，然后觉得说特别的适合整个电影这种调性，然后我就说那就太好了，然后这样的一个也是缘分吧，就刚好就做电影的这个原声带了。其实一直都会我觉得会比较高一些吧，因为我接角色，其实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是，就是首先是自己要喜欢啊，剧本人物要我觉得是合适的，第二就是要自己要有这个创作这种激情吧，所以我觉得包括就是突破啊，包括就是角色，我认为还是需要选一些有挑战性的啊，让自己能够有成长的一些角色，所以会也会比较谨慎一些。没有吧，我这段时间刚刚上映了一个西游伏妖篇，那其实里面的唐僧也是一个完全
不青春偶像的一个角色，也剃了光头，就是像我刚刚说的，我不会去这个，我不喜欢去做一样的事情做很多遍，我觉得那样会很没有意思，而且那样自己也没有创作灵感。所以就是像刚刚说的，那就是多做一些突破啊，多尝试一些不一样的角色。我之前也说，我一直想要尝试一些非常有反差的，比如这种变态啊、神经病啊，就挑战性比较强的，我觉得也会让我更有创作的激情。《极限特工》马上就要上映了，那这部片子呢是一个有非常多这种精彩的打斗戏的啊，也有很有意思的一些啊，也喜剧效果的一些部分，就是我认为是一部大家看的会很过瘾，同时很开心的电影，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来影院支持《极限特工》。